2019的 Office 音效。那在2016开始呢，其实在这边有个灯泡，有看到吗？如果你功能忘记了，你可以点在这地方把它打进去，我告诉你哦，音效的一个功能，取得 Office 音效的一个说明。那这边就有说明，我们把它点起来，把 Office 上的快速入门点起来。他说这个可以产生音讯的提示，我们可以变更，譬如说传送邮件啊，做很多事情都可以来做调整。好，这边是简单的说明。那楼下是操作的部分，在档案的选项，这找轻松存取。好，在回应选项这边可以改。好，这边可以来调整咯。那这边当然用快速键方式也可以来调整。来，我们看档案的选项，轻松存取的回应选项，这边可以来做变更。好，我们来做咯。在档案的选项点选一下，点选轻松存取的地方。好，预设呢，其实这地方是没有打勾哦，它不会给你音效回应。那我们希望打勾启动它。好，这是之前从小是勾过了，我希望用现代的方式。好，那这边可以勾选它。那有什么不一样呢？好，假设这份文件我做完了，对不对？我存档咯。好，储存在桌面好了。哦，你刚刚有听到吗？它就会用它内建的声音来提醒你啊，这是它增加了一个方式。如果呢储存变更的时候呢，这边呢可以设定自己的储存的音效啊，这是一个小贴心的地方。刚介绍2个地方，你功能呢可以在这里打，好，他会问你什么功能都可以在这里找啊。好，那就请同学可以调整成自己喜欢的音效。